大家好，我今天要 demo 的作品是我用 Jack 做的英文打字练习程式。首先在 Menu Page 上面，使用者可以用键盘的上下方向键来选择文本，按下键盘上的 P 可以切换画面模式。选好想要的文本时，按下 Enter 就会进入测验。当我开始输入时，会看到游标跟着我打的字的位置移动。每当我完成一句，系统会自动跳到下一行。而画面中的箭头会指向接下来要打的目标文字。如果我打对，就会正常往前；如果我打错，下面就会出现 X 来标记错误。这个时候可以按 Backspace 往回删除并修正错字。另外，右上角有一个7段显示器，它会及时显示目前已经经过的描述。如果打到一半想要换别的文本练习，只要按下 ESC， 画面就会立刻切回 Menu， 让使用者重新选择文本。最后，整篇文章打完之后，会进入到 Finish 的结算画面。这里会显示我打字的准确度 （accuracy） 和速度 （WPM），也就是每分钟打了多少字。画面右边也会根据打字速度来分等级，50以上的话是 S，35和50之间是 A，20到35之间是 B， 小于20则是 C。如果想再练习一次同样的文本，可以按下 R 键，就会直接重新开始。如果按下其他键，就会回到 Menu， 然后可以重新挑选新的文本。最后在这边完整呈现一次 demo。